前段时间我不是买了一大堆变频空调的维修工具嘛？今天我收到了第一位网友寄过来的变频板，总共寄来了2块，都是格力的16故障，也就是通讯故障啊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块。现在接上了检测仪还有负载，上电测试一下，指示灯亮了，应该跟开关电源没有特别大的问题。这个板我测试了几遍，发现竟然是好的，没有报16故障，压缩机都是可以正常启动的。不知道是不是时不时的报16故障，反正我试了几次都是正常的。先查一下供电，15伏正常，12伏正常，5伏正常，3.3正常，供电是没有问题的。查了下这个通讯电路容易出现问题的几个电阻，还有这边3个105的取样电阻都是没有发现明显问题的。取样电阻下端的电压是2伏左右啊，没有问题。这块板没有发现明显问题啊，只能先把它放一边，先看下一块板。这是另外一块板，接上电源先看一下，指示灯是亮的，说明开关电源没有特别大的问题。看了下检测仪，读取不到温度，这块板肯定是有问题的。过了一会儿就显示16故障了，还是先测一下电源看正不正常，15伏正常，12伏正常，5伏正常，3.3正常。电源没有问题啊，接下来查一下通讯电路。这个板不用查了，应该是可以捡漏了。通讯电路这边有一个稳压二极管，明显是损坏了，边上已经发白了。这种二极管如果用力撬的话，应该是可以直接撬成2半。用望远表测量这个二极管，正反都是没有压降的，已经损坏了，直接更换掉试一下。我把这2个稳压二极管都换掉了，因为手上没有这个相同数值的，所以用多根二极管串联了。这边这个稳压二极管是58伏的，这个是60伏的。因为第一次开始接这个变频板维修啊，所以哪些元件是常用配件也不知道。等以后修多了就知道哪些配件是常用的，可以备一点。现在这个检测仪又报 H3 故障了，压缩机热过载保护。刚才看了一下，原来是这个板多了一个红色的接口。这个是用来接过载保护器的，如果压缩机温度过高的话，这个保护器会断开，然后机器就停止工作。这里我找了一个插片，直接把它塞到这个保护器的接口上，把它短接在一起就行了。现在可以了，压缩机已经启动了。测试了下，没有明显问题了，这个应该是修好了。然后再来看第一块主板啊，这个板我又问了一下网友啊，其实不是16故障，这个板的故障是开机压缩机不工作，也不报故障代码，最后换了一块新的主板，这个机器就好了。但是我测试了10几遍，工作都是正常的，没有出现压缩机不能启动的情况。然后我查了一下这个模块的自举电路，还有这个6路驱动，没有发现明显问题。我估计这个板应该就是模块损坏了，就性能不良，然后到我这边突然之间又好了。因为我在网上也搜了下这种案例啊，发现很多都是更换模块修复。不过现在测试没有发现任何问题啊，也不敢判断到底是不是模块的问题，只能让网友自己换个模块试一下。